1985年生产的 IMAX ProLine 2660，看那糟心的盒子，它里面就成这样了。把手应该是，上一个新木吧，自己弄的。之前我看他老的时候，应该是已经没有了。1986，琴比我小两岁。暴露年，哇，这个真的是太稀了，太稀了。然后现在这个琴，所有的金属件都更换成了金色，当然也是上一代琴更换。然后原来的两个左脑一个音量，一个音色。金色的去掉，现在只有一个音量，弹跳的1000，然后300，然后天使的这个声音开关，磁铁应该是亮的，琴本身应该是没有这个底下双大双摇的凹槽的，然后上一个琴我自己 DIY 给拉好槽。科幻一点，看到吗？啊，是一个壮观的一个，一定是1985。不酷啊！嗯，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词，好吗？1986年生产的，2120，然后是Moonwalk给我寄来的这个微型的琴包，正好装我的这把2660。这个底下的这个稍微，这个底下的托有点不合适，但是由于因为它这个是上面有拉锁，这个底下有拉锁，然后它可以拆卸，这拉锁在这儿，然后我把它们打开了之后，里面的泡沫我裁掉了一截。